我今天来提新车了，这辆车呢，从去年上市的时候我就定了，早就到了，但是因为模拟呢，我耽误了时间，一直没来提，今天才来提，走去看看吧。恭喜盟主喜提新车，都摆上了。哎，你好，你好。今天过来提车。对对对，之前试驾的是黑车，这白车实车还没看过呢，我看看啊。看一下，我认识您的车。哦。 对，哎，不行不行不行，我还没交钱，这车还不属于我，要不然我先交钱吧。讲究人，来，那您先坐那儿，我去拿手机。好嘞好嘞，谢谢。哎，盟主，哎你好，哎，来您坐。哎，3包凭证，还有咱们的合格证，还有备用钥匙。好嘞，您转一个咱们公司的公户，您直接转账就行。行，没问题。好啦，过去了，您查收一下。好的，没问题。那您稍等，一会儿咱们办交车仪式。行嘞，没问题。车是我的了，哎呀，终于可以看到我的新车了。哇！ 这白色的实车我还是第一次见，哇，挺漂亮的，这还有膜呢，撕膜了，哎呀，挺有仪式感吧？恭喜盟主喜提新车！感谢感谢，啊！我觉得太幸福了。看看我这个新大白怎么样？是不是还挺配我的？我觉得。我之前就试驾过这款长城灵魂的车，是黑色的车。你看这个图片，当时拍了好看的照片。但是我还是个人喜欢白色的车，所以说这次提的是白色的长城灵魂。这是咱们的手续已经办好了，发票，合格证，需要您签个字，交接单。好嘞。恭喜您喜提爱车，祝您用车愉快。谢谢。我这新车没有临牌不能上路，所以我只能拖去先上牌照。